女孩侧卧在床，一边晃动双腿，一边提问。雪白的大腿让学霸看的是直咽口水。紧接着，女孩说屋里太热，顺手脱下外衣，隐约间露出的傲人凶器更是让学霸蠢蠢欲动。然而，还没学五分钟，女孩又说笔没油了，抓起一支铅笔就塞进了削笔刀。这一削就是半分钟，随后他还顺便吹了吹笔头，看学霸这表情就知道他已经想入非非了。女孩随即爬回床上，提出了看似漫不经心，实则精心设计的问题。That quiz yesterday。女孩是大学里的学霸，魅惑眼前这个小胖墩，还要从她的梦想说起。女孩叫娜娜，做梦都想考入哈佛，然而哈佛的录取率只有 4.6%， 正经考进去实在是太难了。于是她身兼数职，化身卷王卷中卷，疯狂地刷学分和表现分，排球、校报、空手道，学校各地都有她的身影。与此同时，为了人脉，她还顺手拍了辅导员4年的马屁。本以为这把稳了，肯定能轻松拿到推荐进入哈佛大学，不料前几天辅导员却和她说You are in my top 4 choices. 什么？才第四？娜娜表面笑嘻嘻，心里妈卖批。随后灵机一动，有了一个绝佳的主意。既然在她前面还有3人，那把他们拖下水就好了，这样自己就可以不战而胜。有了计划，说干就干。她开始观察3人，寻找3人的弱点。首先是小胖，这人没朋友没社交，书呆子一个。她便上课主动坐在他身边施展美人计，就这样一边魅惑一边偷瞄。得知小胖喜欢神秘博士，于是她一下课就开始疯狂刷剧。很快实验课到了，娜娜开始了她的表演。Like a weeping angel. What?看小胖上钩，娜娜便说起这是神秘博士里的怪物，小胖顿时喜形于色，这么漂亮的妹子竟是同号，两人的话匣子也就此打开，关系直线飙升。就这样，娜娜当晚就收到了小胖的好友申请，而她却没有直接同意，吊了一会儿胃口后才通过。她相信自己社交网站上的清凉照片定能让她数个夜晚不能安然入睡。随后娜娜更是直接邀请她到自家补习功课，计划看起来无比顺利，可她却忽视了一个问题，小胖作为一个超级学霸，智商不比他低，他的轻敌也一定会付出代价。女孩为了进哈佛，对着小胖子疯狂秀身材，回到家后更是给他看凉快照片。她坚信只要把竞争对手拉下水，自己就能不战而胜。眼看小胖已经被拿捏住，就开始攻略第二个目标小玲。小玲是棒球社社长，有完美的分数和完美的女友，把她拉下去可不容易。但娜娜很快就看出端倪，只要有戏剧社社长的地方，小玲都会目不转睛地盯着她看。娜娜瞬间懂了，原来小玲真正喜欢的人不是她女朋友，而是戏剧社的社长，于是他就主动撮合，拉来社长邀请小玲加入戏剧社。而小玲一看心爱之人就在眼前，顿时磕磕巴巴。Oh, don't worry, I'll help you.就这样，小玲成功加入了戏剧社。很快，社团邀请小玲来当男主角，可她怎么都不同意。原来戏里有接吻，害怕亲了后女朋友闹情绪。这时，娜娜站了出来，提议让社长反串女主，这样就没有任何问题了。I won't do it if you're not comfortable with it.Well, I mean, it kind of fixes my problem. I mean, Christine's not going to think I'm cheating with you, right? Right.从这以后，他们开始日日夜夜的排练，小玲也被成功拿捏住了。那现在就剩下最后一个目标，克里斯。克里斯是个喜欢 cos 居里夫人的社恐女孩，酷爱写作，可作品却从来没得到重视。于是娜娜主动找到老师，对她的作品大加赞许，甚至打起了感情牌。Even though she's not popular. 最终老师选定她的作品为舞台剧。一个从来都被冷落的女孩突然被认可，她兴奋极了，开始极其认真地对待这次演出，甚至连服装都要亲手制作。于是她的成绩开始一落千丈，就连导员也找他亲自谈话。娜娜看着自己亲手造就的这一切，有些愧疚。I'm really sorry, Kennedy. I feel like it's kind of my fault. You changed my fucking life.但不管怎样，娜娜的计划奏效了，她的3个对手都无心学习，于是她再次找到导员直接摊牌，3个对手都退场了，自己总可以去哈佛了吧。不料导员却表示小胖的成绩远超于她。正当她惊讶时，导员又发话了。 Actually, Honor, you mean a lot to me. Are you asking me to sleep with you?早知道走后门要付出自己，那就不动这些歪心思了。于是娜娜愤怒地拎起包离开了。高端的猎人往往以猎物的方式出现，女孩为了进入高校不惜色诱学霸，企图用这种方式借凶上位。但小胖早就识破了伎俩，本想点破，但望着娜娜诱人的身材决定将计就计，表面占着便宜，背后加倍努力。看着娜娜在他面前卖弄风骚，心里乐开了花。为了进一步拿捏她，小胖决定让娜娜爱上自己，随后观察起她的性格，很快就注意到心软这个问题。这天他趁娜
娜娜跟踪他，假意来到一处破旧的房子。第二天，娜娜果然问了起来，小胖直接编造了一个故事，说他父母双亡，自己一直寄养在亲戚家，之所以这么努力学习，都是为了奖学金。从这以后，正如小胖所料，娜娜好像真的动情了，开始认真对待这份感情。然而谎言终究是会被识破的。这天，娜娜到旧房子那里找小胖，意外得知他不住这里，于是他根据寄养家庭的指引来到一栋别墅，开门的正是小胖，而他的双亲健在。不得不说，小胖真是个大孝子。而小胖见圆不过去，只能老实交代。So you've just been pretending to be a nerd all these years? I am a nerd. That doesn't mean I'm a good person.随后戳破了娜娜的小心思，表示她也想上哈佛，这个名额不会拱手相让的。娜娜没想到自己头一次心动竟落得这个下场，于是失望的离开了。回到家的她还在苦恼，突然门口停了一辆车，车上下来的正是她的朋友们。原来今天是戏剧社演出的日子，他们邀请她一起去看这段时间排练的戏剧。舞台上每个人的表现都极为出色，社长的身姿妖娆动人，小林的演出浑然一体，而那个社恐女孩克里斯已然成为了金牌编导。娜娜突然意识到自己好像在无意间做了什么正确的事情，他原本只想让他们成绩下滑，不料歪打正着，反而让他们找对了生活的方向。演出圆满结束，观众们都起身鼓掌，看着眼前的一幕，他终于明白了生活中不只有分数，还有更值得爱与被爱的人。于是他再次来到办公室，而小胖也恰巧在这儿，显然他正在舔辅导员。娜娜二话没说，直接播放起录音。Mr. Calvin, are you asking me to sleep with you? Well, I don't know if we'd be doing a whole lot of sleeping.辅导员一听，连忙说推荐娜娜，但这次他拒绝了，他要求将名额让给克里斯。虽然娜娜最终没有拿到推荐名额，但却收获了一批朋友。我相信她终究会凭借自己的能力如愿逐梦。